这绝对是季后赛历史上最逆天的绝杀之一。抢七生死大战，皮球连磕4下，读秒压哨绝杀，世人想都不敢想的剧本，居然被伦纳德硬生生打了出来。2019年东部半决赛，多伦多猛龙与费城76人的激战进入了高潮，两支球队6场比赛战罢，仍未分出胜负，系列赛被拖入抢七，生死大战打响，猛龙率先以6-0抢下开局，但随后紧张的气氛弥漫全场，两队都迟迟找不到进攻状态，比赛俨然变成了一场打铁大战。上半场战罢44-40，猛龙仅仅领先4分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76人打出一波16-0的超级攻击波，实现反超。眼看球队即将崩溃，伦纳德再次挺身而出，率队稳住局势，夺回领先。末节决胜时刻，两队继续展开肉搏战，比分呈犬牙交错之势上升。最后4.2秒，巴特勒上篮打进，场上的比分90平。暂停回来，伦纳德中路接球，运球途中遭遇更加高大的恩比德换防，随后倾斜身体，在滑出底线之前跳投出手，皮球在篮筐上连续弹了4下。了不得多伦多球迷双手抱头，张大了嘴巴，最终落入了网兜。伴随着球馆内山呼海啸的欢呼声，猛龙以大比分4-3成功晋级东部决赛。那晚的大地在球员通道里痛哭流涕，哭得就像个200斤的孩子一样。压哨绝杀一剑封喉，伦纳德亲手缔造了 NBA 的新历史。然而还来不及高兴多久，联盟新科 MVP 希腊怪兽阿德图昆博已经气势汹汹地杀来了。东部决赛开打，此前早早晋级的雄鹿凭借体能优势以及主场加成，一鼓作气连赢2场，仿佛想一口气吃掉猛龙。彼时外界纷纷预测，精疲力尽的猛龙队已经毫无还手之力，会被4-0横扫出局。但很显然，世人都低估了伦纳德的那颗总冠军之心。回到主场的 G3，小卡决定亲自盯防字母哥，即使不能完全限制他的得分，但能让这头怪兽慢下来，再加上小加索尔镇守篮下就足够了。猛龙的调整果然立竿见影，第3场的字母哥只拿到12分，并且还有令人触目惊心的8次失误，而伦纳德却依旧能砍下36分，带领球队双加时取胜，扳回一局。系列赛来到 G4，拖着一条伤腿的伦纳德终于坚持到了队友复苏，洛瑞、鲍威尔、范乔丹齐齐发力，3分线外箭如雨下，直接射穿了雄鹿的铁幕，将大比分扳至同一起跑线。关键的天王山之战，伦纳德一改常态，他看准了雄鹿的弱侧收缩策略，屡次突破到禁区腹地，再给队友送出妙传，全场9次助攻几乎都是喂给了队友的3分远射。不仅如此，他还能斩落35分，维持着球队基本盘。105-99，猛龙赢下第5场，取得系列赛首次领先。回到多伦多的 G6，字母哥持续低迷，被锁到18投7中，仅得21分，而伦纳德则是再也没有给雄鹿任何机会，全场如机器人一般斩落27分，狂抓17个篮板，率队又一次上演末节大逆转。大比分4-2，猛龙队连扳4局，在一片唱衰声中昂首挺胸进军总决赛。此时此刻，北京雄狮需要面对的是连续5年闯进总决赛的西部霸主金州勇士。对于伦纳德来说，他即将踏上曾经傲视群雄的舞台，也即将面对曾经赐他崴脚之伤的那支球队。熊熊的复仇火焰在心中燃烧，这一战他必须要赢。总决赛之一，西亚卡姆异军突起，他利用追梦格林帮助队友补防的空档，总是能找到合适的单挑机会。全场比赛他17投14中，高效砍下32分，帮助伦纳德大大减轻了进攻压力。反观另一边总决赛经验丰富的勇士，第1场却打得十分陌生，全队高达17次失误，简直惨不忍睹。118-109，多伦多猛龙顺利收下了队史第1场总决赛胜利。不过瘦死的骆驼毕竟比马大，即使丢了第1场，但见过大场面的勇士却丝毫不慌。第2战，水花兄弟异常活跃，合力砍下48分，两队鏖战至最后时刻，老将伊戈达拉用一记关键3分杀死比赛，将大比分改写为1-1。虽然赢下了比赛，但汤姆森和卢尼的意外受伤，毫无疑问给勇士蒙上了一层阴影。随后战场一是奥克兰，北京雄狮迎来全面爆发，全场比赛6人得分上双，洛瑞、格林外加范弗利特3大后卫射起14记3分，让库里的47分彻底沦为空砍。总决赛第4场，伦纳德继续如机器人般冷血无情，勇士队所有防守悍将车轮上阵，全都挡不住这台杀戮机器，只能眼睁睁看着他轰下36分，率队拿下胜利。大比分3-1，猛龙距离创造历史仅差1场胜利。多伦多的乡亲父老开始载歌载舞，提前庆祝，但在第5场开始前，凯文杜兰特却决定带伤复出。首场比赛，死神挥舞起手中的镰刀，轻松砍下11分。然而在一次无对抗突破中，旧伤未愈的他还是倒下了。杜兰特用
一条跟腱换来的优势，在第4节被小卡个人一波流直接抹平。好在金州唯一的希望水花兄弟最后时刻用3记3分将总冠军悬念又挽留了一下。来到第6战，勇士体现出了王者的倔强。上半场无论猛龙的攻势有多么凶猛，他们总是能够追得回来。但在第3节，克莱汤普森也走到了极限，左膝14字韧带撕裂，被世人寄予厚望的基柳汤只能伤退离场。海啸组合仅剩库里一人，实在是难以抵挡北境雄狮的冲击。最后时刻，小卡走上罚球线，投进那记锁定冠军的罚球，114比110，大比分4比2。伦纳德率领猛龙亲手终结了漫长的金州王朝，拿下了队史首座 NBA 总冠军。而他也凭借总决赛上堪称无解的表现，毫无悬念地捧起了 FMVP 奖杯。这一冠是猛龙队老将们的夙愿，同样也是伦纳德证明自己的结果。与马刺分开之后，他终究是走出了自己的一片天，终究是成为了名副其实的北境之王。